曾经的高中老师找我妈要名分。聊完了。嗯。啊，那啥，我妈走了。走了。不是，那啥，你俩聊的咋样？就是他。就问你妈呗。不是你问他，他哪儿不同意啊？到底呀、啊？问你个人，你跟我说得了呗。他哪儿不同意啊？你这是，你俩没打起来吧？啊？没有，没打起来，聊挺愉快的。啊，那愉快是多愉快呀，你这不是刚才让你进去你又不进去。不是我咋进去，一边是我老师一边是我老妈，我咋进去啊？啊，那同没同意啊？到底一边啊，那要是他不同意的话你还跟我结婚吗？姐必须姐，他有啥理由不同意的？你说你上哪儿找着好儿媳妇的啊？长得好，气质好，身材也好，职业他也好啊，知根知底儿的，是不是？嗯。啊，我感觉必须同意，是不是？对。同意了，他是不同意了啊？回家跟你说。回哪儿去啊？你说呢？知道。